香辣过瘾的现卤串串。前几天带娃才从成都回来，在成都没有吃火锅和串串，因为现在西安的串串和火锅也特别多。我们是6个人，点了满满一桌子菜。这家店是在2楼，一上来呢就是一个可大的保鲜柜，里边的菜品特别多，各种串串和涮菜。串串是6毛钱一串，这家有卤味串串，还有各种新鲜的牛肉串，素菜的品种也特别多。我是学人精，先看看别人拿的都是什么菜，参考一下。看别人拿的有大串，才发现这家有这种超级大的大串，这种是5块5一串，红烧肉、鲍鱼、肥肠节子、整条的黄辣丁，还有大块的卤牛肉。吃串串的好处是品种多，吃起来比较灵活，可以先拿上几串尝尝味道再说。这种大串看着确实是过瘾，虎皮凤爪、卤牛肉、肥肠节子、香辣排骨、黄辣丁先各拿上一些，还拿了一些小串串、牛肉串、腊肉，先尝尝再说。西瓜也是自助的，随便吃，这点特别好，可以省很多饮料钱。料碗是自己调，我是爱吃辣，稍微多放上一点小米辣，再少放上一点点折耳根，再放上葱花和香菜，加上一点蚝油和香油，放上一点蒜泥就好了。这个是香辣的蘸料，再来上一个特辣的蘸料，就是干料碟再加上小米辣，2个蘸料香和辣都能吃过瘾。我们拿菜是分头行动，大伙爱吃啥就拿啥。这儿还有个招牌菜叫酥骨鲫鱼，鲫鱼在热油里边炸得焦焦的，冒着泡，加上葱花、小米辣和蒜泥，然后再浇上热油，把蒜泥和小米辣激出香味。还要了一份卤油炸串串，这个荤素都有。这个看着是乐山的做法，卤油炸好的串，上面刷上辣椒和各种调料，撒上葱花和芝麻，就点这么2个招牌菜。天气热，又拿了一个小菜糖拌西红柿，西红柿的芯上撒上一层白糖，这个看着就挺爽口的。带着孩子又点了2份甜品，冰冰凉凉的，大伙儿都爱吃。先吃芒果绵绵冰，开开胃再说。不得不说，人多的时候吃这个确实是非常的快乐。人多吃串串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可以拿好多的菜品，好多的品种，大伙儿一均摊，人均消费也不高。我是爱吃辣，大伙儿也都爱吃辣，所以要的是特辣的红油锅。菜品和料碗都准备好了，就等着开锅，就可以美美的开吃了。每个人挑上一把自己喜欢吃的菜，就可以放到锅里边开始煮了。我们要的是特辣锅，服务员说如果觉得不够辣，还可以再加辣椒，那就干脆直接加上吧，要吃就吃个过瘾。这一碗花椒、辣椒、红油加上去红红火火的，感觉特别美。等锅一烧开，把串提起来，满满的红油。对于爱吃辣、爱吃肉的人来说，这是一个幸福的时刻，口水忍不住都要流。大伙爱吃啥拿啥，抢着吃才热闹。我是特别想吃这个卤牛肉，卤过的牛肉块本身就是熟的，稍微煮一下就软软烂烂的，裹上蒜泥和小米辣，这一口下去确实过瘾。锅底是挺够味的，这小串煮出来的滋味十足。放到我这个双辣料里边，裹上干的辣椒粉，再带上一点小米辣，既有干碟的香辣味，也有小米椒的清香的味道。蘸着这个料吃，一点都不油腻，辣的满头都是汗。再要上一个冰镇的手打柠檬茶解解辣。这家的锅底本身就算是比较偏辣的，再加上我调的这2种蘸料，算是把辣吃得相当过瘾了。店里边有空调，但是还是辣的一身的汗，感觉非常的爽快。第1轮涮菜吃完了，下边尝一尝这个招牌菜酥骨鲫鱼。本来担心鲫鱼的刺多，但是发现这个连骨头都是酥的，只管大口吃，越嚼越香。第2轮开始吃，先涮毛肚，毛肚在锅里边7上8下，稍微卷起来一点就好了。要吃的是毛肚这个脆嫩的鲜劲儿，咱是个老陕，看见有馍，再来一个红油汤煮馍，涮好的馍块裹上干辣子，馍香，辣子也香，好吃还顶饱。这种大串的卤牛肉超级过瘾，再拿上一大把，这肉块比较大，有的还带着筋儿，吃起来特别顶事儿。弄上一片毛肚，裹上香油蒜泥，再来上一块裹满辣椒干粉的卤牛肉，把它包在毛肚里头。毛肚包牛肉，外边脆嫩，里边香辣，口感口味辣度层次特别丰富。第2轮吃完，有些人已经吃不动了，我们这饭量大的准备第3轮。又拿了一把牛肉串串，大伙儿都喜欢这个薄荷牛肉，锅里边捞出来煮了好久的卤牛肉，这个时候更酥烂了。这个时候牛肉裹满干料，光看看这个颜色就知道超级好吃。第3轮的串串也煮好了，变换一个花样，用生菜卷着吃，这样荤素搭配，吃起来不累。第4轮把刚才拿的盘菜放到锅里边煮着，黄喉、嫩牛肉，还有黄辣丁、香辣排骨、肥肠节子。排骨都是京排，稍微多煮上一会儿，这骨头都能脱骨。肥肠节子在西安的火锅里边比较少见，在红油锅里边煮的是又香又辣又烂火。黄辣丁的个头挺大的，肉特别嫩，一抿肉就下来了。吃的差不多了，锅里边再捞一下，这又不知道煮了多久的卤牛肉。火锅吃到最后，这锅底里边捞出来的肉才是最香的。最后才发现这卤鸡爪感觉都快煮化了。我们吃的比较多，人均90多块钱，辣的非常过瘾。